留下的世界一直离破碎，我可以无所谓，直到哇乱七八糟我们根本不懂什么叫 Jazz， 知道 R&B 跟 Jazz 有什么没有，我跟你讲唱腔来我们是节奏蓝调火车啊，节奏节奏蓝调火车，节奏烂掉火车，节奏烂掉火车，节奏烂掉火车，一起来欢迎这两位烂掉的家伙，烂掉火车，哎呀，哎呦，华安祖还有杜丽，哇，哎，真哎呦，杜丽是会唱的哦，哎，这两个真的你没有特别注意，两个都很会唱，没错，随便唱。两句给他听听看，你的随便任何的歌，任何。Forever love, forever love， 我只想用我这一辈子去爱你，从今以后你会是所有幸福的理由。是我朋友，也是我认识的朋友当中最油的一个黑人。好油耶！哎，另外这个也比较厉害哦。你不要看，你不要看他这样拉稀拉稀哦。唱起歌我也是很厉害，而且他厉害的是他长得很像奥巴马。美国总统，他为了不要像奥巴马，还换发型。对，你上次来太像了。来来来，来一首，先吓他们一下。哎，你说啊啊，美国国歌啦。对呀。OK， 好。OK。Yeah。Can you see by the dawn's early light？ 好，谢。比较不会。也感谢啊，谢哥证明了一下，说不一定黑人就会唱歌。对。也不一定黑人都会打篮球。对对耶。不过你们今天两个干嘛来闹场了是吧？因为我很喜欢他们的歌，然后觉得他们的风格是非常非常棒，但是他们都是唱的比较多的 rock 一点的歌，是不是？ rock 对，所以我们今天要介绍一首他们唱的歌，但是用不同的风格来唱。哎，什么样不同？那说不定他们之后也可以往这条路线。哦，哎，你要指引他们就对了。不，没有，不只来指引，他还要指导他们。哎呦喂，好吃啊！好，直接就来用什么 style？就是 R&B 啊 ，R&B 对，有就是 R&B 的感觉，听下来好不好？R&B 冲动，爱到疯癫，来。冲动，我的心在颤抖。2002年，这首火红歌曲《冲动》引发粉丝们广大回响，更是 KTV 热门点播歌曲。这位两位外国人将用 R&B 翻唱，能否让原唱眼睛为之一亮呢？时候想掉进一个黑洞，看不见天日，像寒暄般冰冻。我始终不懂，爱与恨有什么不同？你伤心的眼瞳，让我慢慢失控，慢慢失控。拥抱的时候却得到一场落空，吹进心的风肆无忌惮的嘲弄，笑与哭不同，就算再痛也看不透你无言的嘴角，让我慢慢冲动，慢慢冲动。在发抖，爱情路是那么陡，走了很多场没尽头，你选择留，我选择走。冲动，我的心在颤抖，怎么和时间搏斗，虽然还是被捉弄，爱你的冲动心甘情愿陪你滑动，爱到疯癫，哭的酸都无所谓，发现你不遮掩的脸，我竟然还觉得很美。爱到疯癫，伤了痛了都没
没感觉，你要我等到你那个期限，我都防备。爱到疯癫，哭的耍的无所谓，靠背怕生你不知冷的脸，我竟然还觉得很美。被捉弄爱你的冲动，心甘情愿被你玩弄。爱到疯癫，伤了痛了都没感觉，你要我等你到哪个期限，我都奉陪。冲动，我的心在颤抖，怎么和世界搏斗，虽然还是被捉弄爱你的冲动，心甘情愿被你玩弄。哎呦，两位来，一起来，一起来！我跟你讲啊，哇，今天大家都没有看过那个动力火车。来一点爵士的，对不对？哎，你们有没有什么歌可以比较节奏感？有爵士的味道。隐隐作痛可以吗？志玲今天那个有玩过的，他那个声音有点受伤了。那、轻松玩就好了，不用太高的。对，我们刚刚听他们唱，我们忘了那个我们刚刚那个歌，完全听不出来，忘了是吧？对，没关系，那个歌我们也不熟，找一首你们自己觉得可以的。除了爱你还能爱谁？试试看吧。哦，可以啊。对，除了。爸爸爸，的街口香肠的香味，想起远方你的眼，也许流浪是我的事业，在你心中没有地位，拿起一擦不住的心碎，你忘了你的誓约。好的，挑战成功。我们根本不懂什么叫爵士，你怎么那么客气？但是前面很有 feel 啊，前半段有 feel。我不知道 R&B 跟爵士有什么分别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没有，都在转音，主要是身体的律动。你看杜丽身体的律动就很好，她随便唱的身体有没有？她也不关注。我想要上厕所，就是这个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她那个律动有没有？她身体每一个地方都是音符，有没有？她没有那个。来，一起来。大家都在同乐，对，为什么只有你们两个没有跳？你们两个 solo 一下，来 ，one two three four。跳起来还是有那个 feel， 太欢乐了嘛，对不对？演唱会里面就是要做一点欢乐的东西，在做这个不同的桥段，然后每个人都有一段 solo 热舞。哎，那你们演唱会很忙，演唱会结束大家都不知道是我们的演唱会，没关系，大家达到同乐的效果就好嘛，好吧？再次谢谢两位，谢谢。